Hello， 大家早上好。我们现在在飞禽公园。跟我们介绍一下，这个是我们的爱心同事伟明， Hello 我是爱心同事李玲。那么我们今天来到这边呢，采访了很多的年长者，他们都说是第一次来哦。作为负责人，你有什么感想？跟我们分享一下。关于我负责的这场飞禽公园的负责人呢，这些年长者们，他们其实都非常开心，难得有机会可以来户外旅行，然后可以看看鸟啊，看看花朵。然后我们还有给他们一些方便，就是让他们有午餐吃，让他们有巴士接送，他们也不需要有任何烦恼，只需要开开心心的体验完这一天。所以我觉得这是场非常有意义的活动，我也希望我能代表善济做更多有利于年长者的活动，耶！